咳嗽不用吃，包在脚底，咳的再久都痊愈。不用吃，包在脚底，咳的再久都痊愈。最近啊，特别多不感冒咳嗽，上周就遇到一位宝妈，急急忙忙来我这里，然后说自己家的宝宝已经咳嗽1个月了。一直在吼，家里人担心是哮喘，去医院检查又不是，然后医生开了很多止咳药和泡腾片，吃了有1周没好，又去医院打针，打了3天好一点了，回家没2天又开始了。这样子反反复复有1个月了，家里人什么药都试过了，可是宝宝一天比一天差，1个月瘦了5斤。现在宝宝刚刚打完针，基本上肺里的痰已经都排出来了，晚上睡觉不注意，踢被子又感冒了。已经1个月了，实在不想宝宝再打针，就想试试别的法子。我看了宝宝，不是很严重，就是普通的助凉感冒，很好护理。告诉家长一个很简单的方子，都不用吃的，第2天就好了。1. 准备1颗大蒜，切成薄片。2. 睡觉前洗净脚后，把大蒜薄片敷在脚心涌泉穴位上，位置在1/3脚处，用医用胶布贴紧贴牢。时间在8小时左右，大蒜对皮肤有刺激，贴的时间不宜过长。这个方法呢，不会伤害宝宝。大蒜呢，就是切片，不是切成末，不会烧。然后呢，3岁以上宝宝才能用它。我家宝宝小时候呢，也用过，很好用的。基本上我家宝宝是不怎么吃过药的。因为一般的小病我都是用这样子简单的食疗方子给护理好的。最近啊，助凉感冒啊，咳嗽的宝宝特别多，家长们也不能每次都是吃药、打针的，太伤害宝宝了，宝宝很受罪。而且以后还会依赖药物。我这里呢，基本上是有很多食疗方子的，常见的病都有，家长们可以守住，以备不时之需啊。不用吃，包在脚底，
咳得再久都痊愈。最近啊，特别多不感冒咳嗽，上周就遇到一位宝妈，急急忙忙来我这里，然后说自己家的宝宝已经咳嗽1个月了。一直在吼，家里人担心是哮喘，去医院检查又不是，然后医生开了很多止咳药和泡腾片，吃了有1周没好。又去医院打针，打了3天，好一点了，回家没2天又开始了。这样子反反复复有1个月了，家里人什么药都试过了，可是宝宝一天比一天差，1个月瘦了5斤。现在宝宝刚刚打完针，基本上肺里的痰已经都排出来了，晚上睡觉不注意，踢被子又感冒了。已经1个月了，实在不想宝宝再打针，就想试试别的法子。我看了宝宝，不是很严重，就是普通的助凉感冒，很好护理。告诉家长一个很简单的方子，都不用吃的，第2天就好了。1. 准备1颗大蒜，切成薄片。2. 睡觉前洗净脚后，把大蒜薄片敷在脚心涌泉穴位上，位置在1/3脚处，用医用胶布贴紧贴牢。时间在8小时左右，大蒜对皮肤有刺激，贴的时间不宜过长。这个方法呢，不会伤害宝宝。大蒜呢，就是切片，不是切成末，不会烧。然后呢，3岁以上宝宝才能用它。我家宝宝小时候呢，也用过，很好用的。基本上我家宝宝是不怎么吃过药的。因为一般的小病，我都是用这样子简单的食疗方子给护理好的。最近啊，助凉感冒啊、咳嗽的宝宝特别多，家长们也不能每次都是吃药、打针的，太伤害宝宝了，宝宝很受罪，而且以后还会依赖药物。我这里呢，基本上是有很多食疗方子的，常见的病都有，家长们可以守住，以备不时之需啊。